很快就咬了。你是不是很会钓鱼？对他很会钓，会钓哦。啊，小朋友钓鱼功夫了得，跟爸爸合作赚个大丰收。如果不想拿回家煮，没关系，草里渔港内还有其他惊喜。时间已经快要深夜11点了，没想到这里钓鱼的人还这么多，而且钓鱼钓累了没关系，旁边还有小吃摊，灯火通明，等着顾客上门，让您大饱口福。这个人哦算少，还算少。那什么时候人最多？礼拜六、礼拜日。全新上市，活得精彩 ，Ford。您现在收看的是东森新闻。天下六福村带您一起狂欢，热闹的森巴嘉年华，精彩的飞鸟表演，还有30种以上国际级游乐设施。6福夏日进巴西，不怕你不玩，怕你玩不完。天下六福村，让巴西与您共舞。六福村。All New Freelander 2 TD4。世界第一柴油休旅 All New Freelander 2 TD4 by Land Rover。远传哈拉头家290-590，我们网内互打免费，打的时刻网外还半价哦。我们都做了更聪明的选择，阿力姆高金 K 全省远传门市版。现在选择 K610IM 只需 K610IM 只需要4590元。掌握世界，东森新闻。新闻晚上内幕追击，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刘宝杰。我们今天要谈猫，一只叫做奥斯卡的猫。为什么要谈它呢？因为它有预知死亡的能力。怎么说呢？它住在美国的罗德岛一个叫斯蒂尔的这个安养中心里面，它每天就在这个安养中心晃来晃去，晃来晃去。可是呢，它可以感知到说哪一个老人、哪一个病人即将要死亡，它就会在他死亡前2个小时，然后呢就蜷伏在他的病床旁边，就这样子静静的陪伴着他死去。那这个不是单一的案子哦，它有25例都精准的探知，而且这个还登在美国最权威的《新英格兰》这个医学期刊上面。因此呢，就让这个社会、让整个世界觉得非常的震惊。那么大家非常好奇的是说，难道这个猫它真的有预知死亡的能力呢？还是说人在死前它会散发什么样的一个味道，让猫可以感知得到呢？好，我们今天请到4位来宾跟我们一块讨论。第一位是《自由时报》资深的医药记者洪素卿，素卿你好。宝杰好，大家好。好，第二位是旅游作家徐浩平，浩平。宝杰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第三位是超级心理学的教授周健，周老师。宝杰兄好，各位观众晚上好。好，第四位是生物科技学家这个姜晃荣姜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来看看这一则灵猫它可以预知死亡的报道，看这个报道。灰白相间的猫咪奥斯卡现在2岁大，看起来和一般猫咪没两样，但熟识它的人可不这么想。Oscar stays curled up on the bed and stays there until death. 而且据说奥斯卡只要走到某位老人身边，4小时内老人就会萌烛重照。He does a much better job than any of us. It's been about 25 times in the 2 years. 听起来实在令人毛骨悚然。虽然在媒体上看过2个舌头的猫咪，但类似死神食指的猫实在罕见。然而，动物行为专家尼可拉斯多德曼表示，这种情况不难理解，因为猫咪可能从养老院的工作人员身上知道某位老人健康情况不佳，可能随时撒手人寰的讯息。事实上，最新研究证实，经过训练的狗儿能从人呼出的气味中嗅出人类是否有癌症，而且动物本来就具备许多特异功能。911
Hello。号称有死神使者猫咪的这家养老院也呼吁大家不要太迷信。We've told them just close the door. He will pace outside that room. 长算不算是死神过门而不入，目前无法下定论。不过养老院方面似乎相当相信猫咪的第六感。当奥斯卡徘徊某人身旁，院方会尽速通知家属，以免造成可能的遗憾。东森新闻综合报道。好，对很多中国人来讲的话，猫本来就是一个非常神秘的动物，然后这个神秘的动物它居然可以预知死亡，可以精准到说在它死亡的前夕就悬浮在这个病人的旁边。好评，我们觉得好惊讶。对，这个故事能帮我们解释一下，说它这个到底有那么神秘、这么奇怪吗？当中应该最关键的就是它在过去2年内的这25个案例，其中在第13次的时候，大家都以为啊。他弄错了，突踩了，因为呢，医生发现那一位女病患呢身上出现一些腿部的淤青斑点，然后又开始呼吸困难，而且呢又有很多，比如说不想进食等等，有一些类似即将死亡的迹象。但是当时呢，这一只奥斯卡呢，它没有走到旁边。后来才发现，原来医生他们预估的太早了，等于说预估了早了10个小时，所以经过那第13次的案例呢，他们才发现。那个猫咪它真的就精准的在这个最后接近2小时的时候才到那个女病患的附近。我们来看到这个画面哦，非常的有趣哦。就是当这个病人他在死亡的时候，我们就看到这只奥斯卡，它就会静静的在这走到他的这个病床。一开始的时候，大家本来不以为意，后来发现它总是非常精准的，在他死亡前2个小时就到他的病床旁边。就像刚刚浩平讲的，他在第13起的时候。因为这个病人他已经发生了一些紫斑的现象、呼吸困难的现象、吃不下饭的现象，他就想说你大概猜错了，你总算被我2包了，你不准了。就没有想到呢，是那个医生看错了，他真的在他2个小时里面就静静的到他的这个旁边去。这个事情为什么会引起整个社会、全世界轰动，会这样震惊？这个抒情，因为它是在《新英格兰期刊》呢。其实以这个作者，他是以一个记录这只猫，他就写奥斯卡的一天，他生命里的一天，以这样描述说这只猫它一天做了什么事的方式来跟大家介绍这只猫。那比如说里面刚刚有一个那个动物学家就会觉得说，那什么奇怪的，也很可能这只猫只看到大家很紧张，所以我去在那边其实是那样的一个临时动作。可大家从第13个案例就知道应该不是，因为第13个案例的时候大家都很紧张，只有这只猫不紧张，所以他给人感受到的跟那个一般医护人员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的。所以你说，即使是台湾最优秀的学生都去，不是最优秀的念医学院，但台湾医学系就医科能够登在《新英格兰医学期刊》，都是非常稀少，只有个位数。因此，《新英格兰期刊》居然把一只猫的一天当成它的期刊的内容，当然让这个世界，让这个社会觉得哇。怎么会是这样？刚才我们在讲那只猫为什么知道人死掉，我会觉得说，我比较认成像类似它是闻到什么特殊气味，因为我相信人在那个最后那几个小时，它生理的变化可能有分泌一些特殊的东西，而这只猫它比较特别，是它跟这些老人都很熟。因为其实我觉得把它叫做死亡使者不大公平，因为就那个博士的写法来讲，这只猫其实是很想陪这些人，所以它其实会蜷缩在旁边。那我记得它有一段在描写那个家属就是说，有一次就是。护士又看到这只猫在某个老人旁边，然后就去打电话联络他们的家属来。那家属来了之后，大家就在那边就是做最后的告别的时候啊，家属是带了一个小朋友来，小朋友看到这个那只猫就说那只猫是在那边干什么的，然后那个。家属就说没有，他是要来陪他一起上天堂，就让他去天堂的。就说家属其实没有觉得他是死亡使者，他是在陪伴。猫它的到底有多么样的灵？我知道你也有养猫，但它真的是说，它对于这种生死，像台湾一直认为说，猫是死亡的使者，因此好像觉得猫跟死亡都有一个相连性。那真的是说，猫真的可以感觉到那个死亡的气味吗？会是它可以嗅到一种所谓垂死的那一种新陈代谢上异常的一种类似费洛蒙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看到像蜜蜂，好，我们有这边来看，像蜜蜂，像我的身上停了6万只的蜜蜂，讲起来也没有什么大学问，就是我身上绑了4只女王蜂，而每一个蜂巢里面的女王蜂，它各自会散发它不同的 pheromone。我们有荷尔蒙是体内的 ，pheromone 是可能不同的物种闻不到，比如说母狗发情的时候，公狗会不远千里，它闻得到，我们人闻不到，其他的物种也闻不到。蜜蜂也是一样。它分得更细，它只闻得到它自己的这一个女王蜂的味道，所以我把那女王蜂绑在身上的时候，它的那一群几万只的蜜蜂就会停到我的身上来追随它的女王蜂。那同样的，是不是猫咪它在
尤其这只奥斯卡是不是真的？当他在这个安养院，因为他有个特色，他是从小就在这个安养院养大的，而且里面都是收容像阿兹海默症，还有帕金森症等等的这些老年的安养的病人，因此他可能也有一份深深的情感，是不是？他也就借由这种情感又有一种原来这种特质，他嗅出在濒死前的某一种特殊的新陈代谢。而我们其他的物种，我们居然闻不到。也就是他在这个安养院那么久了，他对所有的气息都非常的敏感，所以他可以分辨出那个死亡前的那样的气息。你说这是意思？而且甚至比如说，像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少数民族在世界各地，像你到非洲，你到这个喀拉哈利沙漠里面的 Bushman 布希曼人，这就是大家很熟悉的。以前有部电影叫《God Must Be Crazy》，上帝也疯狂。可能大家都认为那电影太疯狂，但如果你跟我一样到那边去跟他生活1个月以上，你会发现。还有太多更疯狂的事情，他们真的可以把手放到嘴巴里，用口水，然后闻，然后空着，他知道土狼的位置在哪里，他用耳朵去听地板。这些 Bushman 人，他是在我们的体质人类学里面，他发现最接近原始人。你看到他的头很小，就以前来过台湾的丽苏先生已经过世了。然后呢，他的鼻子扁平，身材也很小，他是停留在猎击、打猎跟采集鸵鸟蛋这么样一个初级部落，但他们却保有人类最基本的一些潜能。所以他还可以听到，比如说这个长颈鹿在什么地方，他可以听到某些 vibration 的震动，是我们好像是已经退化的。人退化的，其实这些动物上还有这样子，我们本来都有的。那姜老师从那个生物科学的角度上，怎么来解释这些事情呢？其实刚才浩平讲的是生物学上讲是有理论根据的。因为细胞在分化的时候，就越高等的话，很多基因的功能就永久丧失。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可以解释耳朵看不到字，因为只有听觉的基因还在，其他的基因就会永久关闭。然后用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动物越低等的话，它拥有人类所没有能力是越多。是，然后人类好像是小磁场一直在放出波动。好，所以眼睛看不到不代表不存在，对不对？像这个图就是你用克里安照相机拍，就可以拍到人的手指头放出某一些光来。换句话讲，人活着的时候，它会放出某一些光来，然后某一些波动、某一些颗粒会产生某一些味道。那人死亡的那一刹那，其实能量是零的，这是科学上已经证实。不管是普通人，或者是我这边也有图，不管是普通人，或者是过劳死的人，或者是修道的人。死亡的年龄都不一样，但是死亡的一刹那能量是零，所以人要死的时候，能量逐渐减少，身体放出来的波动跟粒子就开始改变，味道开始改变，光线开始改变。猫是预测到，我认为猫是感受到这些味道跟光线，人类看不到的。是，周老师是这样子吗？就可以感受到这么细微的差别，那个差别到底在哪里？这只是物质方面的解释，我认为还有一种超越这个之上的，人类称为 PK 的念力哈，猫的称之为第六感 sixth sense 啊。那像我个人这个上下班的时候，猫会等我在门口等我，因为我住在公寓里头，它根本没有看到我。时间变化就是不一定同一个时间啊，他都知道我回来了。但你就每天上下楼梯那么多人，他怎么知道是我？是，那你老师，你是说你今天5点钟回家，8点钟回家，9点钟回家，他都会准确的在那边。实际上我们知道猫的一天呢，大家都在睡觉，但回来它就下来了。对，猫跟狗都有这种预知的能力啊。我们所谓预知，其实就是你这个主人可能很远，他回来，可大家都不知道，可你已经发现你家的猫狗。可能很久没见到它已经在那边蠢蠢欲动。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一只猫，这是在网络上盛传的一只猫。它的眼睛呢，一共有4个颜色，那么一共有红、黄、蓝、绿4个颜色。那很不好意思，这只就是我家的猫，因为我有天收到一个 email， 他说这个猫多神奇，然后眼睛很特别，而且可以预知什么地震。就后来一仔细看，我说，这不就我的猫吗？但它最特别，只要有差不多4级以上的地震，你就会发现它会在你的脚边就不断的转一个8字圈。转8字形。对，那一开始不晓得，觉得说好像跟你好像塞奶哈，跟你这个撒娇，然后后来才发现，怎么会有这样一些奇妙的一些巧合吧？但是我觉得人类很多都经过这种所谓的归纳、整合、统计之后，才发现很多这些大自然的奥妙。是，好，那之前我们知道说这猫除了猫以外。
狗也可以预知。然后我们刚刚看到我们的影片里面提到说，哎，现在连癌症的那个气息，狗都可以把它分辨得出来。狗呢，狗在嗅觉应该其实比猫还厉害，因为他们说，如果人类好像是有4000万个嗅觉的接受器的话，狗就有2亿个还是20亿，就是它非常非常非常多。人如果可以闻到4000多种味道的话，狗就可以闻到2亿多种味道。对，然后所以它呢有一次怎么发现说狗可能可以发现癌细胞，其实有很多故事。第一次早期我们都知道说狗好像可以闻得到皮肤比较表皮的癌病变，就说据说在英国有某个妇人啊，然后他就是觉得他的狗很奇怪，他狗有一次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对他腿上的某颗黑痣非常的不喜欢，一直尝试想要去咬掉它。他想说他以前没有这个德性啊，那为什么现在会这样做？后来他去检查，就发现那就是他们西方人常见的黑色素癌。黑色素癌。对。然后另外也是有一个老先生的故事也像哦，他就是他的狗一直在隔着他的裤子，好像一直在磨蹭他某一块皮，就一直每次都故意要磨蹭那里，他就觉得很怪。后来发现那里好像有点小伤，结果就去检查是另外一种基底癌症。后来他们就开始说有没有可能这些狗其实是因为这个皮肤癌的病变很靠近表面，所以它可以闻得到，因为它嗅觉太灵敏。可是后来他们发现更神奇的事情是，好像不止表皮的癌症它闻得到，后来他们发现陆续好像身体里面的癌症，像肺癌，因为肺癌它是会吐气，它的病变就在我们肺部交换气体的地方，他就发现好像有没有可能他可以闻到这个癌症，所以就开始有人做，他用那种肺癌的患者跟乳癌的患者，就用他们吐的气然后去让那些狗去分辨，据说他们的预测性非常高，他们有可能有80%的准确率可以闻得出来，这个是正常人还是癌症的病人呢？我前阵看一本书叫做《姐姐的守护者》，那是我最近看起来很令我感动的一本书。可是里面就有一个这个特征，就是说里面有个律师，那他养一只狗，那只狗要干嘛？当他癫痫要发作之前，那个狗就可以侦测到说你癫痫发作，就会提醒他，那他就会躲到旁边去，让他癫痫发作那个样子不要被人家看到，而且看起来好像在国外真的就是说真的养狗去侦测那个癫痫。不过周老师，我们回过来就是这个猫，我要跟你讲猫，为什么大家对猫会有这么多负面的感觉？觉得说它好像比较阴森，然后跟死亡有关系，它为什么会让大家有这样的一个印象呢？我想夜行动物啊，在那个命理上来讲，好像都是负面的。我想这是一个对动物的一种污蔑哈。那猫在古埃及时代是最有自尊心的，这个到近代在这个猎物运动的时候呢，跟那个巫术啊。巫婆搞在一起，那么梵蒂冈的教宗曾经下令这个屠杀猫啊，这历史上一个非常重要的屠杀猫，对，不屠杀猎女巫的过程，女巫在飞行当中的扫把头上的领航员就是猫，尤其是黑色的猫。就是我们看到那个有一本非常有名的漫画叫《魔女宅急便》，魔女宅急便前面那个魔女琪琪前面那个扫把前面那个放那个小黑猫，非常有名的琪琪。没错。其实我们知道人类这个几千年的文明呢，最需要感谢的动物是猫啊，为什么？因为猫这个攻击老鼠啊，老鼠是人类最大的敌人。那如果没有猫的话呢，我们人类可能还进不到农业时代啊。他们扮演了无名英雄的角色。那在很多国家，如果对猫有一种这个屠杀的话呢，另外这个一个灾害就出来了。是，这个平衡就丧失掉了。老师，我们知道说在埃及的时候，对猫是非常的崇拜，甚至说连你可以。这个什么做很多事情，可是杀猫是一个大罪。对，杀猫判死刑。杀猫还有就是猫死掉的话，全家要举行隆重的葬礼。为了表示哀悼呢，全家人把眉毛剃掉，这是一个非常奇特的风俗。把全家把眉毛剃掉，为了猫死掉。对，在罗马人统治埃及时代，有一个很有名的个案呢，在一个农村里面呢，有罗马士兵呢戏弄了一只猫，不是杀一只猫，就整个村庄人造反。他认为你是外国人，手是肮脏的，不能乱碰。就像我们到印度不能碰圣牛一样。好，周老师，我们知道说在埃及的时候呢，这个猫居然还有猫的木乃伊，还有特别猫的棺木，他对这些东西居然对猫有这么重视啊？对，在有些这个坟墓里面有挖到几万只猫的这个木乃伊。几万只还不是1、2个？那么后来经过 X 光的透视呢，他们有的猫是很残忍，把那个颈骨啊扭断的，里头有幼猫啊。那他们不是很爱猫，为什么要把它？他要陪葬用啊。那中国古代商周时代有葬马的坑啊，还有这个狗，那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之一了。那有些国家的这个帝王在埋葬的时候，旁边都是狗的尸骨。其中最有名的是在那个柏林的西南方的这个波茨坦哈，一个叫无忧宫啊，无忧无虑的宫。最有名的普鲁士的国王腓特烈大王呢，他跟18只狗陪葬的。那是一个很奇特的个案。
我们认为是蛮残忍，因为现在讲这个动物权的概念啊，它也有跟人一样有它的权利。是好，不过那个浩平，为什么大家就觉得说猫是什么九命怪猫，真的猫是杀不死的，或是对，真的很特别吗？对，甚至在我们台湾民间习俗，就是如果家里有人往生的话，绝对不能让那个黑猫跳过那个遗体。会怎么样呢？有人说会产生某一种灵动的力量，但这当然仅止于民间的传说。可是，在南美洲的亚马逊河流域却有一个非常具体，而且现在他们其中有好几个他们的少数民族，他们过世的时候，死的时候都要戴上一个用树皮做的，然后外面用那个软木刻的猫的面具。那他们是不是真的认为说猫有某种灵动的能力？所以当死的时候，你一定要具有这种能力，才能够到达类似天堂还是什么样的境界呢？这个9是象征性，因为9是最大的数字。那老师，我知道说您这边图片有一个猫，你说在非常高的空中上面，它这样掉下来的话，它不会死亡是吧？在某一个高度之上，因为它的身体很柔软，尾巴是一种平衡器呢，加上它的肉垫子是软的哈，是，所以可以这个安全的这个生还。但是在比较低的楼层呢，就可能转不过来就会摔死。所以它在够高的地方反而不会死掉。这个实验我不建议大家做，因为这虐待动物，很残忍，不要这样。好，老师，我知道说你还有办法，就从猫的这个样子、毛色来判断。比如说，我们来看那只奥斯卡。就是这个奥斯卡本身，它的这个样子就是一只非常特别的猫，是吗？所以克林顿总统养了这只猫也是这个样，也是叫袜子的。它也是猫袜子，对，大家美国第一猫哈。对，美国第一猫，第一夫人，她是第一猫。我们现在有这个猫咪的什么命理学，猫咪的占星学，猫咪有12星座啊。猫咪怎样？我们来帮猫咪看一下，跟人一样的吗？这个猫呢，在统计上来讲是最会抓老鼠的，因为它黑白是。像那个黑白这种交错的哈，那全黑的猫是 IQ 最高的，全黑的猫最聪明。所以我们看那模拟琪琪那黑猫，最神秘的猫就是 IQ 最高。那全白的猫比较好吃啊，全白的猫好吃。那么梁实秋先生以前养过，他什么王子公主啊，就是全白的，那这已经过世了嘛哈，那有的猫很奇特，就是它身上呢身体呢是这个就是全黑的，4个爪是白，叫乌云盖雪。不是说那不好吗？非常少见。可是人家不是说那个猫的这个爪子都是白的，是不好的吗？这是一些我认为是一种这个民间不太正确的看法。还有像这个有的猫是全身是白的，只有尾巴是黑的。那有什么叫性格上雪地脱缰？这叫猫中的极品啊，可能就是非常性格非常特别。怎么样特别的？好，那如果说你现在在看奥斯卡，你说它非常会抓老鼠，那这样的猫它对于那种气味或者是什么是特别敏感吗？我刚才讲这是唯物论的说法，因为在这个之上呢，他们这个第六感哈，到现在不可解。那像浩平先生知道，在伦敦塔 （London Tower） 也有乌鸦做那个巢哈。英国人古代一直传说说，那个如果哪天乌鸦不做巢都飞走了，英国将要灭亡。所以乌鸦在那边是吉祥物。那动物本身的好坏是人加上去的。的确，在中国龙呢是好的，欧洲的龙是邪恶的象征。对，我想补充一下，刚才讲的说猫跟狗可以嗅出癌细胞，其实科学家曾经做过实验。大家都很清楚，一个病变的细胞跟正常的细胞其实新陈代谢完全不一样，它放出来的气体，然后甚至于你把它照克里安照相机照的话，光彩完全都不一样。那科学家也曾做过实验，把癌细胞甚至跟某一类的细菌互相培养的话，有些细菌会死的。很快速的死亡，有一些反而会长得非常的好。所以我同意周教授刚才讲的，除了物质化的猫跟狗嗅出味道，跟看出人眼所看不到的那个光线来以外，它应该还有人类未知的第六感。甚至现在已经可以借着猫狗或其他的动物来帮人治病哦。我们来看这张照片，这是海豚。事实上有很多自闭症的小朋友，或者是说一些很孤独的老人，那么或者是有躁郁症、忧郁症的朋友，那么其实都可以经由海豚或者猫狗的协助，让他慢慢走出心理的阴霾。这是已经在很多的这个心理医学上已经在运用了。这个也是好像他们会散发某一种气息，甚至不止他们能够感应到，它还可以传递给人类某些我们欠缺的那种看不见的物质哦。好，就可以看出来说，人呢生跟死、健康跟不健康，它所散发来的气息是不一样的。因此呢，就是说，今天我们人可能完全没有办法侦知，因为人的是很多感官都退化，但是猫或狗它们是有能力，所以我们就觉得那好奇怪、好神秘。其实对猫跟狗，那就是我的基本能力，那是一个非常稀松平常。还有国外呢做过统计哈，如果在这个养老院里头，老人家如果养猫狗的话，
平均寿命是多5年所以有这个猫护士、狗护士出现。所以他们流行很多谚语啊，很有趣味性啊。那有一句话是说，我更了解男人，我就更爱狗；我更了解女人，我就更爱猫。那有的我们台湾很多家庭里把小孩当猫狗在养，把猫狗当小孩在养，把小孩当猫狗养，把猫狗当小孩。医疗费特别贵，因为猫狗的这个医疗是没有健保的。是。好，我们刚刚提到说，这个人的气息是因为人自己不知道，但是呢，猫或狗或其他的动物是有办法去分辨，因此呢，猫或狗它就可能有那样的能力去侦测说你是健康的、不健康的，或者是你可能生或死这样的一个界限。另外，我们也知道说，动物的记忆力是让人家觉得非常非常惊讶。前一阵子有发生一个新闻，就是大象它去报复一个村的村民，因为那个村的村民呢，前一阵子欺负猎杀这个大象，用非常残忍的手段，结果这个大象反扑，而且这隔了好几年，抓的人完全没有错误。我们看这个报道。围观民众急切地喊着要这只6岁的大象赶快离开，但已经暴怒的大象却不断用脚踢着已经受伤倒地的男子。等到大象好不容易似乎松懈戒备，村民一涌而上，又急又怕的准备抢救奄奄一息的工人，不料就在混乱的现场中，大象竟然又回来了，不但凶性大发的赶走人群，还继续用抢救用的担架推挤重伤的男子。泰国这起惊悚的大象踩死人事件，原来是一名30岁的水电工拿着类似钩子的器具挑衅这只马戏团的大象，结果大象一脚踩死工人，还大闹街头。警方大费周章才安抚暴怒的大象，但男子伤势太重，最后送医不治死亡。史上大象攻击人类的事件频传，科学家更呼吁千万不要攻击大象，因为大象有绝佳的记忆，而且即使经过几年，他们据说也能认出对他们施暴的人。像是反正是无论如何都要跟你要报，几代人当中呢会跟你报仇的呀。我所以我父亲呢，我跟他打死一头老象，他不来袭击我，以后子孙后代会报仇的呀。大陆云南4月就发生一起男子射杀死小象，最后男子的妻子在同一地点被其他大象活活踩死的事件。2002年在尼泊尔也有一头大象被村民猎杀，后来象群发动攻击，结果踩死了13位村民。好，我们看到标题上面写有仇不报非大象，这看起来好像是真的。居然说我们这个人去欺负大象，过了几年，大象居然连那个人这么精准的抓到，浩平有太准了吧？对，所以我们真的不能小看这些每个动物它们当中的感应。像我曾经在我们南部的这个嘉洛水，就看到人家要杀那个乌龟拿去卖，后来我想到才200块，我说那我来买。我买了以后，就因为我刚好赶飞机从高雄飞回台北，我就把它装在纸箱，然后就托运行李哦，是包在行李里面，就丢的行李这样托运，然后回到台北，然后到台北已经很晚了，我就拉进家门，然后我家独栋，我就把它想乌龟怎么办，我就把它放到顶楼的花圃，然后第2天，然后我就赶着上班。时候一出门呢，就看怎么那乌龟怎么在1楼，而且面对我家门口等在那边，然后对面邻居的印刷厂马上跑来说，许先生啊，你家门口有这只乌龟，我们每个要把它抓走，它都大叫怎么乌龟会大叫呢？它很奇怪，就是他们一拿起来，乌龟就咕很大声。我问到现在很少人听到，可是他说当时真的叫一直大叫，它就爬到我门口，但这边就产生很大的疑问，他怎么会知道我家的那个方位？因为我是拉着箱子把它一起拉进来的，然后顶楼他可能是爬掉到地下，然后人家也是好心，就是怕他被车子压到，要把它拿开，可他就自己爬到我门口一直等在那边。所以我想有很多这种，就包括了鸽子也是，它在这样子没有太阳、月亮、星星指引的情形下，它好像有一种雷达，它可以侦测它要回家的方向。好，这些都不可解释。动物的第6感在预测地震有许多相当有趣的故事。像台湾的921大地震之前的1个月，土耳其发生7级的大地震，有一对老夫老妻养了一群鸵鸟在他家院子，结果鸵鸟当天晚上焦躁不安，他们就到户外去安抚鸵鸟，一转眼房子就倒下来，没有死掉。后来他们就很有研究精神，每一次大地震都观察鸵鸟的行为，就有完整的记录，交到当地的遗传学研究所。在南亚大地震的大海啸的时候，有一对欧洲的夫妇住在海边，结果房子打开，整个都是蟑螂，他要求要退房，结果找不到房子，搬到离海岸比较远的地方，就逃过了一命。是，好，周老师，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大象画面，很多人惊讶是大象是这么聪明的动物，而且大哥更可怕的是。
动物会报复吗？我想我们刚刚讲动物平权的概念，动物跟人是一样的。曾经有过一些说法，就是我们人吃的各种这个肉食啊，为什么吃猫狗变得不道德？有人说我吃狗肉跟你吃猪肉不一样，是实际上猫狗是叫玩伴动物啊，它灵性似乎比较高一点，这跟其他动物是不同的。是，那我以我家里面的个案来讲，我曾经养过很小的这个斗鱼哈，一个这个水缸里只能养1只，那我固定喂它，在晚上某一个时间喂它饲料，每天我家人这个脸在这个鱼缸外面跑来跑去，它没反应。当我快靠近的时候，它会喷那个泡沫出来。那眼睛非常小，而且会摇尾巴，好像在晒那一样。不，你刚刚提到说大象在其他国家，在西方里面，它是一个智慧的象征，它是代表记忆力很强，在文学上这个象征意义的。像狐狸代表聪明，类似这样。对，我们以印度教来讲 ，Ganesh 就是我们看到象头神，也就是有人把它当作智慧之神，也当作是财神，手上有时候会有只钱鼠的老鼠，那它其实是湿婆神的儿子，就是就 Shiva 的儿子，只是因为湿婆神出去远游回来看怎么小孩长大，他不知道，他看他太太这个怎么旁边有个男人的鞋子，他就很气，看到男人把头砍下，没想到杀了自己的儿子，这是印度神话。但是后来他就看到的第一个动物把头安上去，那就是大象，所以他也是一样，这象征的他有这个智慧跟带来财富。是，就比较等于象，对不对？我们大家就说哦，象就去欺负他，然后就是把他的象牙，就没想到我们看到那次报道，其实动物它不但只有预知，而且它记忆力非常好，还有报复的这样的一个能力。刚才你提到说那只乌龟的那个声音哦，我们刚才回到说，猫好像也会有这样咕噜叫。那有人说那猫为什么会九命怪猫？是因为它每次发那个咕噜咕噜咕的声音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音频，会让它有自愈的功能，是吗？对，我们在过去都以为就是自己家里养的猫，像我自己家养的猫咪，就是当你让它很舒适、很安逸的时候，它躺在那边就会听到它好像来自肚子还是这个整个身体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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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然后就好像它在跟你传达什么讯息，然后在那边翻转一下，然后让你摸摸它这样子，但是或许现在探索让它能够得到很多自体一种免疫机能的开动，搞不好也是这种咕噜咕噜的声音。是，那周老师，你养猫，你有这样经验吗？那个猫常这样咕噜咕噜的叫，有的。听说是什么？把那个猫的那个音频定在那个咕噜咕噜叫的那个音频里面，对于你治疗你的那个骨质疏松啦，去那个骨头也有帮助啊。这个代表一种满意哈，就对你对它很照顾。现在有一种实验，就是当这婴儿在哭的时候啊，放妈妈那个心脏跳的那个录音带啊，他会睡着。那么他们放别的妈妈，婴儿就还一样哭的。对。其实，在许多古代的修道人，像人类，他也曾经用这种生活的自我疗伤，像这样的整合医学里面的另类疗法，像密宗的很多嗡啊吽这种花音，你把它看到音是震动你的天庭，那种就是跟这个声波自我疗伤是很接近的。真的，每一个地方，比如说印度在讲人的7轮：顶轮、眉轮、喉轮、心轮、胃轮，然后再到剑轮、基底轮等等，它每一个都有不同的声波，好像气功一样来帮自己治疗。比如说你要开发在这边，你比较灵性是发出一的声音，那么在我们灵台穴这个所谓的天灵盖这个地方是发出嗡的音，就是嗡嘛呢叭咪吽那个嗡的音。那么每一个，甚至你要心脏的话，你可能有不同的动作啊，可能是的音，然后肺的话是用双手嘶的音，那这些都有不同的音波，是慢慢归纳整理出来。那可能猫咪比我们更先进。苏倩，那人呢？人对于这个死亡，他有这样的预知的那个能力吗？其实我一直相信，有部分的人他留有这样的能力。其实不只是死亡，很多，比如说您刚才说921地震，不是有一个地震怪人，他每次都说他都自己会知道。其实他们就说有些人是你的耳石如果没有退化，或你有特殊，也是会感受到。那我记得前一阵还有一个更神奇的人，他不是可以用他额头听电话吗？对，因为当你的耳朵没了，你就会发展出另外一个。那除了这些感官上的能力之外，像医生他们也发现啊，你觉得人没有预知死亡的能力吗？有些医生就觉得有，因为医生说他们很怕，比如说他说有一个医生他就开玩笑说如果护士来跟他讲什么话，医生怎么办？他那个血压降很低，没关系，就给他增压剂。医生怎么样？他快不行，没关系，给他强心针。医生他说他快死了，等一下我要赶快过去。就是说医生很怕听到说病患突然间叹口气说，我知道我快不行了，或者我知道我大限不远了这一类，他会觉得好像很奇怪，就是他有时候病人的状况不是很糟，可是如果他说这一类话的时候，通常很准，他真的后来就会治不好。是，像有一个医生他就说他有一个很奇特的病患，就那个病患他送医院来的时候，其实他是车祸。
他车祸来的时候断了10根肋骨，然后肝脏大出血，脚也断掉，后来锯掉，然后当天晚上为了救他，大概他们医院用了1半的血，然后结果好不容易把他救回来哦，在这个加护病房救了很久，好不容易说终于就把他的命救回来，把他移到普通病房了，然后想说，这样应该一切就 OK 了吧，最惨的情况都过了。那后来他就遇到这个病患的太太就说，医生我觉得他怪怪的，然后他说怎么样？他说他都乱讲话，然后医生说没关系，有时候他刚出来，因为加护病房住太久，会有一些加护病房症候群，甚至跟外界不是那么清楚，时间不清楚，会讲一些奇怪的话。不是，他说医生不是，他一直说他快死了，明明看起来就没有很糟。医生听到这句话，当然又是心中一惊啊，因为他最怕听到的就是病人说我可能会不行。然后他想说是这样子吗？没关系，可能还是他自己乱讲。但是医生就有一点警惕，就觉得说要给他多加装一些什么监视设备啊。避免他到时候，结果真的他说完这句话没多久，隔了2、3天，他死掉了，他是心脏病死的，跟他原来进医院的病因完全没有关系，他真的可以意念杀人，真的他可以靠意念杀了自己，就对，然后医生就说很奇怪，这不是第一个，就是好几个，就是他们会发现说，如果病患有几个，第一个就是说我知道我快不行了，好跟家人这样说，第二个跟医生说我希望能够找我的亲人谁谁谁，我要看谁，就开始说想要看谁的时候，即使他很好。第3种还有这种最神奇，就是他突然会开始讲说他看到某某某，有些是看到说过世的亲人啊，还有一些是看到传说中那种民间的故事的人，什么牛头马面都有。但是他们开始会讲这说他看到谁来接他了，应该不久了。有些真的就很快就。你知道我一个朋友，他就是有一仗，就是说他也是久病，然后癌症，然后在死亡之前，他就突然跟他的太太讲说，其他那个时候他只有他太太跟他姐姐2个人，然后他就说，我觉得这个房间有5个人。然后就说那5个人，他就是要干嘛？说他们要带他去一个地方。那甚至他说我要去的地方是一个白色的小木屋，是一个怎么样？他都已经可以预知得到，你知道吗？就那种濒死之前，这个浩平我知道说你也有曾经这样的经验，那个过程真的可以让你觉得说，你真的可以看得到未来的一些事情吗？其实很多大家濒死经验共同就是。有的时候真的你会悬浮在某一个空间，然后看到自己在那边，这是真的很可怕的经验。对，那是不是真的我们有所谓如果民间讲3魂7魄了哈？那是不是有时候真的他抽离出了一些，然后那你可以自己看到自己。那次是在斯里兰卡，其实那次我是在那边一个非常著名的，也号称世界几大奇景当中的一个巨大的古迹。那我爬到那个上面的时候，天已经快黑了。可是当我走到旁边，它最厉害就是它可以把地底下的这个水引到上面，成为它的皇宫的这个水道跟它的水池。可是后来我不小心掉到那个水池里。我本来想没有关系，可以慢慢游泳，没想到太深了，我够不到底，而且旁边没有任何地方可以爬上去，又非常的高。然后我还架了摄影机，就好像自己在拍自己。然后在那时候一瞬间，你就好像忽然在另外一个空间在看自己，在那边做最后垂死的挣扎。所以我说像这种的，你当时的感觉什么？你有看到，比如说有人说看到光，或者看到一些幻象，或者有人说看到牛头把面，甚至有人看到奈何桥，你有看到那些东西吗？我没有看到那些，但是我看到的是一个很白色的光。你有看到光？白色的光。对，我想可能每个人会不太一样，但是我所感应到的是一个白色的光。可是其实当时还是一直想，在就是像刚才我们讲到一种意念，你有没有求生的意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如果你有求生的意志，它可能会产生另外一种非常强大的一种 power， 帮助你来度过这个难关。那如果说你自己都随便的话，那可能就真的就这样真的发生了。很多在濒死经验的时候呢，他都会看到光，可是有些科学论者就说根本不是，那是因为你在急救的时候，那个急救的灯照着你，所以你看到一个光。可是呢，我有一个朋友他真的有这样的经验，他已经是因为他吃那个安眠药，那就大量，而且已经脱肛了，就是已经脱肛，这时候人昏迷指数已经到3了。后来他说他真的，我觉得你的昏迷指数到3，你怎么还可以看到什么急诊室那个灯呢？他就说他真的看到一个光，然后呢，他就跟着有一个人跟他讲话。然后就跟他说你还没到，你要回去。有一个大师跟他说你回去。那经过这样，他本来就 TK， 你知道他本来是个无神论者，根本不相信任何东西。可回来以后，他就信了宗教，然后非常非常的虔诚。那这中间到底是你的一个幻觉呢，还是说你在过去的那一刹那，你真的会想到什么东西？那个濒死的经验，我们周建周老师也有，我们待会儿来跟你分享。休息一下回来。有人说他看到了像佛祖这样的一个东西，甚至有人说他看到牛头马面。我个人有一个朋友说，他有一个他的妈妈，然后呢，就也是因为这样子，这个在这个病例的在那个开刀的过程里面，好像突然也失去了一个记忆。失去记忆过程里面，他就说他好像被
带到一条路上面去，然后就经过一个桥，然后那个经过桥了以后呢，那旁边就有一个人说：“不是你啦，你等起啦，啊，别告你啦。”他说：“怎么回事？”他说：“你等起啦，你卖鬼啦，鬼力就回不来了。”他就这样傻就这样子，就被这样就偷就被拉回来，就拉回来以后才相信，就醒过来。如果说他想说他可能过了那个桥之后呢，过了奈何桥，喝了孟婆汤，他可能就真的就回不来了。不过周老师，我知道说你也有那样的濒死经验，是不是濒死经验它状况不太一样呢？这是我30多年前的陈年往事啊！我在当预备军官退伍的最后那一天呢，淋雨加上过劳哈，加上这个猛暴性的肝炎呐，当天晚上差点死在这个军医院里头。那时候医生护士都跟我在旁边讲说，周先生如果今晚熬不过去的话，就走掉了。那我那时候感觉怎么样呢？我没有过什么桥，喝什么可口可乐哈，忘记前世只是我的内心呢像水晶一样的清澈，好像可以看透万事万物啊。然后我为什么回来？因为我不甘心。所以我的脑袋里面出现我家人这个影像啊，非常强烈。我在那个生死线在挣扎，我的大小便已经流出一些了，已经大小便失禁，已经流出一些来了。是，所以就是一个不甘心这种念头啊，我又这回来了。是，那从此之后呢？我个人对这个超自然现象一直很有兴趣。是，老师有人讲说，那濒死经验，你就像人生像倒带一样，啪啪啪啪啪，那你就过去。我还没有到那一步，那一步如果出现的话，可能就没有希望了。就一生的经验，像放电影一样，很快就闪过去了。对，听说是像火车一样，它一个一个车厢，然后你人生好像全部曾经经历的一些事件，就不断在你脑袋里上演。对。但是刚刚周老师讲，我可以补充一下，其实往往我们有时候把这种濒死经验可能讲得太神奇了，就其实并不是说当时真的是某一种什么力量啊，就帮我们带回来，而可能就像单一像周老师他觉得说就是不甘心，或者想到家人，你有一个悬念这样的回来。那我当时因为其实我在爬那个古迹之前，我是在地上看到大家围着那边在看一个可口可乐罐，真的是个可口可乐罐，但是怎么会很滑稽呢？因为有一只蛇爬到了一个人他喝完的可口可乐罐的罐子里面，就变成了大家围观的一个有点滑稽的画面。一只蛇在不断的挣扎蠕动，前面是一个可口可乐的罐子，然后大家都不敢碰它，因为很怕你碰了它，万一蛇出来咬你一口。那我只觉得看了有点不忍，那我就去把它拿起来，后来发现它的这个边边已经被这个易开罐，你知道旁边非常的锋利，已经割的都是血肉模糊，然后变成它真的你想拔都拔不出来。那其他人也有人在那边抱怨说，哎呀不要去碰它。那后来我就把它抱到旁边比较没有人的这个沼泽的地方，然后我身上带这个随身的折叠剪刀，我就把那个易开罐的铝罐剪开，剪开以后我想我跑得快嘛，所以我就剪开一丢，我发现其实它早就奄奄一息。然后我就从那边然后我开始去爬，可是在最后我刚刚在讲那个濒死的一刻的时候，其实我当时并不是说我看到白光之后，然后什么多伟大的精神把我拉回这个世界，而是我当时后来的感觉说，哎，我在水里耶，那我在水里，如果水里面有蛇怎么办？那感觉一条蛇好像跑到里面去。可你也可以说，是不是它这是一种很奇妙的？他在提醒我，然后把我再拉回这个世界，所以有时候冥冥中有很多真的不太能解释的。是，所以我看你在医学，但也听过很多类似这样的故事。听说有小孩子也可以看到说，如果是小孩子，他就觉得小孩子把他带走的。对，就很奇怪，就是当然有些医生会觉得说，这些人是因为你住了加护病房或者什么太久，可能用一些或者一些手术后的麻醉药造成的一些所谓的谵妄现象，就是幻觉。对，有些人认为是幻觉，但是有些医生也觉得，但真的蛮奇怪的。像有一个医生他就说他在那个某著名大学的那个小儿科病房，他就有遇到过这样的经验，就是说那个也是一个很重症的小朋友，那他就是在快要过去的那一天的前一个晚上，他那个时候去看他的时候，那个小孩就说一件事，他说啊，医生叔叔你赶快弄，外面有好多小朋友在等我。这情形跟那个三毛过世前非常类似，因为这都是报纸登过的，我们只是转述。因为三毛其实当时他是住进荣民总医院，住进荣总的时候，他要开好像是子宫内膜肥厚，然后其实手术非常顺利，但是在他进了那一个病房，他就说啊，有好多小天使在那边跑来跑去，然后后来也曾经他又跟他妈妈讲说，哎，好像这些小天使又来找他，那所以是不是类似像这个小朋友、小天使，然后在某些地方每个人在描述说，这些就是即将往生的人，他们在描述说，他们在对医生说他们就快不久人世，其实真的有很多种描述方法。刚才这种就是说，像这种看到特定的，就有说他看到牛头马面的啊，就说他有看到那个，所以他快要不行的啊。那有时候小朋友自己就看到小朋友，其实最常说的是看到自己的亲人，看到自己的亲人。对啊，像我自己
己的经验，我奶奶就是这样子，她在过最后一次重病的时候啊，其实她就一直讲说爷爷要来带她走，因为爷爷已经过世蛮久了，然后她就是到了比较严重的时候，她都会说，她要来带我走这样子，这很明确。对啊，在濒死间里面有一个非常有名的案例，就是一个病人，他急诊以后呢，过没多久呢，他就说他的漂浮在空中，他看了在他整个手术室里面把他拯救的过程里面，后来呢，他治疗完之后，他跟他的医生说：“我有看到你在做什么事情，你跟那个护士说你要几号几号的刀子。”他想怎么可能？你当时已经完全被麻醉了，你知道吗？被麻醉的情况下，你怎么可能看到我？而且如果不在现场，不在那里面，你根本不知道说我跟那个护士的对话是什么。他居然非常精准的讲说，我跟那护士讲了什么话，然后那里面的场景互动的过程讲得清清楚楚。那他不在现场，完全不知道，就那个事情是让人觉得非常非常的惊讶。不过周老师，我们知道说，好像人即使是判定你已经死亡了哈，你还有一些知觉感觉是继续存在的，是吗？这种例子太多了。我想稍微谈一点其他的哈。大家知道德国很有名的大文豪歌德先生哈，他有一天大白天在街上骑马，看到自己从对面走过来，就是他本身的分身，他有写下这个记录啊。那刚刚提到这个灵魂出窍，在疲劳的时候，在重大伤害的时候动手术太多。这个台湾有个个案，就是有一个中年妇女呢，在动手术完之后，麻醉药这个消了之后醒过来，就跟医生说刚刚那个过程跟你讲的一样，对，但是他有一点耿耿于怀的，就是医生在切割的时候一直说这个胖女人如何，他对胖女人难以释怀。你说他在那个过程里面听到医生说，就对他有一些不敬的词语，嫌他肚子上的肥肉，因此他醒过来以后对这个东西非常非常的在意。不过他们本来就说麻醉的时候，你怎么知道病患是听不到的呢？所以他们会觉得有可能在麻醉的时候，病患其实是听得到的。对，所以有一种说法。可是我记得他们那个时候，会有人提到说，当你这时候说你很多生理现象都停止之后呢，你的听觉器官是最后去停止运作的，真的是这样吗？我们休息一下回来。您现东森新闻。PSI 打破动力的矛盾，更强的马力，更省的油耗的科技，竟邀您来体验震撼世界的引擎革命。Golf TSI Volkswagen 源自对汽车的热爱。省水很简单，轻轻一碰，方便。欢乐见面会，7月28号上午，草莓姐姐要到汐止爱丽园分园；7月29号上午，水蜜桃姐姐要到板桥江翠分园；蝴蝶姐姐要到宜兰礁溪安安分园；西瓜哥哥要到泸州世新分园；下午西瓜哥哥要到宜兰头城雅爱分园，等你一起来玩哦。好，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们知道很多人在过世的时候，家里面的人都说：“你赶快跟死者旁边去交代一些事情。”你跟他说：“你安心的走吧。”有人说：“我会好好的照顾谁，照顾你最心爱的东西，让他能够安心的、安详的离开这个世界。”因此，很多人讲说，当人很多的器官慢慢的消失，你的死亡、你的所有生理现象都停止的时候呢，你的听觉是最后消失，是这样吗？周老师？我们说的那个四大皆空啊，地水火风啊，大概符合一个死亡的过程。地就是我们肌肉呢这个硬掉了，水呢就是这个血液凝固，火呢就是体温消失，风呢呼吸断掉。我们现在所谓的死亡的界限是这个心电图或者脑波呢拉成一条线了，可是听觉是没有走的。那这种个案太多了，好多已经死了一段时间的人呢，你在他身边讲一些话，他后来托梦回来骂你，这样吗？所以不要在刚死的人旁边乱讲话。不要再死了。我听到您说过，就是说，如果你刚死掉的时候，其实你还是有一些感觉是人没有办法做，比如说你不要随便去碰他，随便不要去对他做什么这样的事。还有我想我可以以我母亲当年过世的时候情形，因为我母亲过世的时候，因为我母亲是第3期关节炎，其实所有的骨节都是肿大的。那么但是。上面有一个就是我母亲她的一个就是一个珍珠的戒指。那当时因为我们哥哥姐姐全部都回来帮我母亲送最后一程。但你知道当我母亲走的时候，其实那是已经判定死亡了。然后那个时候，
我姐姐就到我妈妈的面前，跟我妈妈讲说：“妈妈，那我帮你把这个戒指拿下来好不好？”那我们知道，我们一般人都有骨节，更何况我母亲是瘫痪，她是第3期的关节炎，所以她的骨节是整个是变形肿大的。然后照理讲是根本不可能拔下来，所以有很多时候你可以跟死者、往生者来沟通。然后后来真的就顺利拔下来这个戒指，然后让我们子女能够到现在还珍藏着。其实我们刚才谈了半天科学家对于生命的了解其实不够多。生命其实包括2部分，一个是物质层面，一个是眼睛看不到的精神层面。宗教上称为一团能量或是灵魂。如果我们刚才谈的这些现象，从这个灵魂跟能量的无形的角度来解释生命现象，就很容易可以理解。你要从物质层面来解释的话，解释不通。那周老师，我知道说你有一个理论，就是说，当人安详往生的时候，你要非常非常的安静，因为人在死亡的时候，你的听觉跟反而是更灵敏，是这样吗？像一根针掉地下，像如雷贯耳。你说，当你过世的时候，你听到针掉地上，释放出来的时候，那感觉非常敏锐，碰他的皮肤好像受到很重的压力，所以电击是非常不人道的。那这不是我的研究成果，是学术界的目前为止的阶段性的理论是这样子。所以很多宗教上的说法，我认为是有些有问题的。像这个诵经啊、唱诗呢，可能都干扰到他了。你就反而就不要去吵到这个往生的人，不要吵到这个死人就对了。是不是？而且还说大概8小时之内到12小时不能送到冰库去，他还有感觉。可是可能在比较这个炎热的地区呢，因为它开始腐坏基于卫生条件吧，不得不放在冰库里面。是。针对于西藏生死事，不是谈到人类对死亡是了解最少的嘛？我曾经问过西藏生死事相关的人，说你里面的一些死亡的一刹那的数据是怎么来的？他最后的结论不是科学研究，还是从通灵。从他们的经验、宗教的经验所得到的。我们知道说，就算现在最讲究科学的，在医学院里面，在医院里面，他们也有一些禁忌，你知道吗？如果说这个病床它连续有很多病患他在上面往生的话，他们其实会做一些动作，什么样的动作呢？我们休息一下回来。阳信银行走过半世纪，和台湾一起努力，96家分行遍布各地，2700位同仁提供专业服务，诚恳用心，珍惜所托，走过50，成就踏实。Sunny Bank 阳信银行。巴厘岛我来啦！您现在收看的是新闻。都是宝，它国际通行的脐带血身份证。台湾唯一 CAP 美国病理协会认证的脐带血银行，与长庚、荣总3总同级，全球通用的检验报告最安心。生命之宝只选生宝，生宝脐带血，88专案实施中，0800-333-668。世界最强阿寿皮鞋，首创4D 双核心系列。阿寿奈米气垫鞋，独家奈米科技，清新抗菌，合身吸震片，上下吸震。哇哦，合身气动大底，左右平衡。阿寿双核心，舒适最用心。4D 双核心系列特价上市。阿寿皮鞋。阿寿爸爸最伟大，好礼收爸爸。阿寿皮鞋父亲节全面6折起，还送好礼哦！阿寿皮鞋。I can see the faces. Everyone I ever killed. Someone started all of this. And I'm gonna find them. 开创谍报动作片新风格，麦特戴蒙重影代表作。I'm no longer Jason Bourne. 8月10号，神鬼认证最后通牒。属于软体动物的蝸牛，时速只有0.00038厘。国泰世华尊荣白金卡，国内消费红利2倍，海外消费20元就有1礼，让您超快速累积里程数。国泰世华银行，新白金新价值，王品牛排及5星美馔85折，长荣飞澳门只要3888。好，欢迎继续看关键时刻。我们知道，在这个医院里面，常常有一些病床就很奇怪，在这病床上面，它往生的这个几率就比较高。因此，所以我知道说有这样的状况，医院该怎么办呢？
对，一般民众你可能不知道你住进的那张床之前是谁住的嘛，或者他们之前是怎么状况。可是医生他们知道嘛，有时候他会发现说，奇怪，这张床怎么最近运气这么差？一连有时候他们形容是这个人床还没有躺热就又过去了，还没躺热就过去，对啊，就很快，这张床就连续就过好几个。他们会摆脱这种厄运，他们就把床翻个面，就想说这样可以转一个运气。其实通常都有效哎，大家不要想说，他们说通常都有效，所以大家也不用在意，他可能已经先帮你翻过了。翻过了，但是手机不好做，就绕一下去上个厕所什么的。对啊，对啊。那你还提到说加护病房症候群？对啊，有时候有些人会觉得说，哎，医院里面有一些灵异现象，医生是认为是加护病房症候群，因为在加护病房住久的人，因为他跟外面长期隔离，压力又大，旁边的人一直不停的死亡，然后再这样麻醉药什么在用，他们就常会有一些幻觉，什么天花板上有人走啊。